录到了一个脏话。我们的女投手没有出现，所以今天是应该也是带头吧 ？I don't know。哇，三秒在哪里？三秒在遥远的。哎，三秒嘞！耶！喂。OK。哦，看到他了，他站在那里。今天是一个美好的星期天，天气变凉了，然后这里又有海风，所以其实穿短袖短裤有点冷。刚刚接到普普的电话，他来美国了。普普现在在 LA， 所以我们距离车程只有2个小时。然后刚刚有陪他们练一下，最新的 update 就是今年不会去，来这边录好了，这样才看得到他们。今年不会去，LA 垒球赛。这一个星期五晚上收到了工作证，所以我可以正式的在这里工作一年，都可以开始赚钱的意思。然后我还是瘦不下来，一直维持在59-60。他们好像休息了。又要继续了吗？这个云看起来好假。今天大概就这样了吧。哎呦，为什么这么贵呢？我把我的车送走了，他们两个团圆了。我还没系安全带。我就好。Sayonara, sayonara, say goodbye to my car. Michael. My car. 哦，那里。没了。要来吃的是拉面。乌川。今天是周末。好了，面屋，那家店叫面屋。平常来都很多人，今天其实排队的人算少了很多。再来看这家川霸王倒了，变成 Uniball， 喂 ，Boil。Uniball。我看成 Ball。主道小火锅，哎，还是华人比较懂吃，是不是？还是部队锅哎，哎，怎么那么多人喜欢开火锅店啊？成本很低，是不是？嗯。开业大吉。这个牛肉的，对啊，那感觉不错哟。寿喜烧锅有吸引到你吗？还没。对于新的发型觉得怎么样？帅。嘿嘿。打你的那个理发店广告吗？我怕有把别人吓跑。可是我剪到手哎。叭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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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叭，然后呢？我的车子说已经修好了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吃完拉面就要去接我的车，然后我就要回家，你就要上班。我就要回去上班。嗯。一家在秋田，我们4岁的时候，然后在去年在101开了第11家，然后这是第12家，今年才开的，好有名的感觉哦。东京的拉面秀，原来面屋是面屋五脏的面屋哎，真的、哦、超猛，我没有听过，其实我不是一个拉面迷，我只是一个拉面迷的朋友。我们今天是来吃星期二的，我们再晚点来。OK， 然后你刚刚说要点什么？我点了炸鸡块，5块。OK， Thank you。幸运我们等不到5分钟、10分钟吗？对啊，而且我们也找来的刚好，再晚20分钟，对，夸张。晚上难怪晚上那么多人。太嫩了。我被吸引到啊！这首歌，他是一个拉面迷，他给他满分5分。这个月业绩会不会冲高峰？他变成我们的。他收入可以入口即化，然后他的炸鸡块跟杏鲍菇一样软，对，而且很多汁，而且很入味，嗯，多汁入味，好饱哦。满满5分，把这里的客人都拉走了。那个 Lucky Lucky 可以关门了。Lucky Lucky 是什么、啊？就是那间沾面店，就是这边的这个，放在校车去吃那个。我们上次也是点一模一样的，两碗拉面，一碗一个炸鸡。嗯。
我要去接柯南了，你要带我去接柯南，对啊，然后我就要喷钱了。刚刚又把的车子送回去了。因为很显然他们没有修好，所以我又当跟屁虫到 UCSD 了。我们好像到北极圈了，很冷哦。这样有差个10度。有啊，因为我们没有找到车位，所以停很远很远很远大学宿舍的这一边，是吗？OK， 讲得好像我是在地人。不过这边都是位置啊，真是的，有人眼馋没看到。没办法，没办法。哦，好酷哦！讲，哦，双门的 Civic 哎，很好看。来看车展的。车啊，可恶！我们看车展的啦。哦，那台车头冒下去了。哪里？哦哟。好想用用看哦。这怎么念啊？Mir。然后只要 enter your code 就可以在这里 pick up。那一定要的。可是只有 Prime 可以用吗？这里是哪里啊？这是一个餐厅。没人呢。整个清水磨到底。我在这边贴一个需要中文家教吗？这里的意境很好。哎呦，好酷哦，好酷，很酷的叫声。有鸟巢，有鸟巢。好，那那块。那个叫声好像挤压塑胶袋的声音。对啊，上叫声怎么这么的？还之前还有听到嘲笑的声音。小恐龙的声音。那种。是不是快到了？还没呢。啊，真的、哦。好吧。难怪有一点印象。这里就是 Pokemon 最多的地方。对，前20集，然后那时候灯很黄，然后我还在外面笑自己说为什么脸看起来这么黄。那时候你怎么还在这里啊？就你约我来打羽球啊。前20集。前20集啊。哦，前20集。9集才出现的。我还觉得好像是第8集还是第7集。这样好哦。哇，你出现很久哎，固定班底。我很常接这个通告啊。真的。看一下新的清水模。OTV 界的洪都拉斯，自己讲，我有录哦。这东西要盖你们的系馆啊。它的命名是基因体学的 Pata， 所以我才是 Pata G A T A 馆。Pata， Good morning。楼上有打招呼哎。哇，有那个样子。它是给人走的，所以这棵树会留着，因为那边有画。哎妞，今天是做志工的一天，然后因为小朋友今天要照相，所以轮不到我上场，所以我就放空在这里。然后我其实很久没录了，也就是因为这是一个停损点，很多事情都没有办法确定，没有做什么的。Anyway， 就是一个小小的 update 而已。外面天气很好。然后里面有冷气，很冷，所以我在外面。哒啦，这是他们的教室，然后每个学生都有自己的学校发给他们的 iPad， 就是家长跟学生全权负责。我看起来很累，他们因为没有营养午餐啊什么的，所以他们都自己带便当。然后这个是我学他们，就是自己去买一个便当盒。等一下哦，大概就长这样。就是打开，我写我的名字跟电话，然后这边有一个保冰的，然后我的水果跟我的餐盒，通常都在这边放小零食，但是已经今天的零食已经吃完了，好，蛮方便的。就是这样，是不是很时尚 ？Anyway， 我觉得，哎呦，电话，8:20上第一堂课，就这样上到11点多，然后换班级，现在这个班就会到隔壁班，然后隔壁班到我们班，11:20开始就是。第二个班级，然后做一模一样的事情，3点放学，然后中间40分钟的午餐时间，还有点心时间，15分钟、10分钟之类的，
就 cut through。 今天都没有什么固定的钟声下课，没有，没有午休，就午餐，然后就三点放学。我刚刚结束了一个 training，然后我开了大概20分钟的车吧，10分钟圈里就结束了。这里20分钟大概就是20迈左右。我觉得这样的圈里就有点像台湾的演习吧。然后台湾演习，我觉得台湾演习很认真哎，就还会发一些讲义啊，然后你要念讲义啊，跟着学啊，然后跟着做什么的。我刚刚的圈里超简易的，我不知道这样子公开是不是有点糟糕。像我们他们的学校。我就可以回家了，有没有这么快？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其实我刚刚有点怕，对这种场合已经不是算很陌生了，但是 don't know why 就是会怕。